什么情况？你俩？哟，呼噜大王醒了？不可能，我昨天都没睡好，打什么呼噜？是，你没打呼噜，你就是把拖拉机开屋里了。咋的？想给我娘俩邻送走啊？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？你看你妈，那不挺好的吗？别提了，我妈更惨，每次你打呼噜憋气，她都起来看着你，生怕你睡没了。你别瞎说。你看都给我妈造傻了。你别笑。行，我知道了。今天我就去买个可呼吸机。咋的？准备动私房钱啦？别胡说，我哪有私房钱？没有啊？没有。那床底下2000应该不是你的。你是你的。妈，坐，把身上血都撒出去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说我穿什么显年轻点啊？年轻点儿。对啊，越年轻越好。要不穿个纸尿裤试试？你咋想的？我那么大人让穿纸尿裤像话吗？那像不像话的？显年轻啊！那照你这么说，我是不是还得再抱个奶瓶啊？你这么一说还真是。等我去给你拿去。不用，我谢谢你。这还客气上了。你看我最近是不是又胖了？这回不说这衣服缩水了？你要是不会说话，你就闭嘴。那你还问我？我不搭理你。你在家吧，我下楼走走，减减肥。走走。咋了？那你别指望减肥了。不是你看不起谁呢？你看看八戒，走了108000里，也没见瘦下来。况且他还吃素。给传说中的倚天剑，我给你弄来了。啥倚天剑？这能行吗？这东西？等着。你这是啥入藏的呀？以备不时之需。还有这个。你说我反抗99次都失败了，这次能行吗？没事儿，你再努力一次。你是不是也觉得这次能成功？那倒不是，都99次了，凑个整。你觉得这次我还成功不了吗？有时候不让你试一下，你是不知道什么叫绝望。哎，你这梳子上咋还长犄角了？这你就不懂了，那是前进的钱。那是底下咋写的，还跟数字似的？啥也不懂，就这题目，老师还夸我了呢。夸你？你这夸从哪说起呢？夸我挺有想象力。不是你好赖话你听不出来啊？那这些空着的呢？我真是每帮你辅导一次作业，起码少活1个月。不可能，这样的话，那你岂不是早就没了？这题这么简单都不会。哎，你用咱手机那是拍啥呢？我看家长群都在推夸克 APP， 不得不说还真好用，这么一拍就能显示出答案。下面还有详细的答案解析和视频讲解。以后做作业可不能偷懒了，夸克可以把你写错的题目都拍照放在错题包里，再想把做的错题当新题蒙我，门儿都没有。完了，这以后岂不是后路没了？小样，我还治不了你。一咬牙，一跺脚，然后就买了。然后脚都麻了。那买没买啊？没买呗。那脚不白剁了吗？咋能白做呢？啥意思啊？鞋跟还多掉一只呢。有人。那你妈咋没买呢？那不是嫌贵吗？多少钱啊？我2只手，再加上2个脚，这么一算啊，没算出来，反正好几个零。那你说我要不要买回来给他个惊喜啊？喜不喜的这说不好，可你要说不出来钱哪来的，那肯定是跑不了。有道理，还得是你，那就先不买。干啥？其实还有个事儿我没跟你说，咬牙跺脚的不光我妈，还有我。你这是几个意思啊？要不你也给我个惊喜呗？你要啥惊喜？有惊喜？没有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只能给你个惊喜了。那你要这样的话，我现在就带你去。这啥呀？这是？我的老天爷呀！这又是我妈新研究的吧？你猜？那除了我妈，一般人那她也不会呀。
说啥呢你俩？说你做这菜咋了？看着都好吃。医学的拍黄瓜，尝尝。拍黄瓜，别笑。你能认出这是黄瓜吗？这是有点困难啊。这黄瓜估计也纳闷了，惹啥祸了呢？瞧这个拍了，他妈要是见了也认不出来了吧？哎呦我的妈！咋样？有人。我杀！你这兵是不是走的有点远了？那能连着走吗？我是特种兵，你看清楚了，这是隔的2个，他能打到吗？我是高射炮。哎，你这马会飞啊？你别告诉我这是飞马。那倒不是，我这是人中赤兔，有人马中无物。你撒手！你好好看看，那是我的。我知道啊，我拍的卧底。你这是什么启发？还什么启发？什么启发给你下也赢不了，集体喝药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当年高考考多少分？我当年啊，那是一言难尽呢。那肯定考得不怎么样。这回你可说错了，是吗？考多少分？考多少分不重要，前提是得有机会参加才行。啥意思啊？高考你都没参加？你别听他瞎说，参加倒是参加了，保安没让进。咋的？迟到了？怎么可能？那天去的可早了，刚一靠近门口，保安就过来了。保安说啥？保安说卖水的，让一让，没看把门口堵着吗？你去卖水啦？可不嘛！哎呦我的妈！看到没？又上秤了。又得吃素了。你说他都那么瘦了，还这么克制自己干啥？那叫自律。关键咱俩不需要啊。你别笑。那咋整？掌勺大权在人手里呢。有办法让他体型不变吗？我是想不出来。哎，你要不问小爱同学？小爱同学，干嘛呀？定身。别眨眼，古他那定身。你干啥呢？定身咒语，这回变不了了。这有啥用？该胖还不是一样胖？你打印出来，所有镜子上都贴上，迷惑他。这行，那我再给他加个 buff。小爱同学，来了。吃什么水果没盐？我回头都打印出来，给他装盘里。还得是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干啥你？这味也不咋地，怪咸的。你看你给我咬的，咋的？馋肉了？那部电视上一帮妖怪整天闹着吃唐僧肉，都给我看馋了。哦，那你啥意思啊？把我也吃了？不能，我也就是尝尝。有人。那你咋不咬自己啊？咬自己，那不是疼吗？你也知道啊，知道疼你咬我。知道疼，那要是还咬自己，那不是脑子进水了吗？你别笑。我看你就是电视看多了，孙燕是不能看了啊。哎，别呀，那要不你也来一口？小孩的，你尝尝，不咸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给我过来。那我就算了，你还想打我呀？非得要证明一下，你是文武双全吗？服软，要不有一个真爱走了。想让我服软，有人。也不是不可以。妈，宝宝错了。你别笑。我还以为你多有骨气呢。我告诉你，
路见不平一声吼，我妈出手快低头。哟，想明白了。我也曾一身傲骨，却也没扛过揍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看到了吗？又花钱了。钱在人家手里呢，人家想咋花咋花。你有脾气吗？有脾气，但也只能忍了。作为咱们家的后起之秀，你得支棱起来啊！你还顶梁柱呢，你咋不支棱呢？我怕来揍。就好像我不怕似的。这次又买的啥知道吗？我没敢看，不过这次好像花的还挺狠。走，看看。你这给自己花钱倒挺舍得呀。就是，咋的？不过啦？咋还买手机了？你不是说你手机卡吗？这华为卖30Pro得5、6千吧？哪有？这是我在转转上买的二手机，才1800多，比新机便宜4000呢。那挺合适啊。你不说还真看不出来是二手的。对呀，转转是一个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过真人检测，上面的平板电脑也很不错，全都保修1年，特别靠谱。这买二手就得买官方验过的。看着没？给我买的。也许你高兴的太早了。啥意思啊？新的我先用，我的给你了。想多了吧？我就说你高兴的太早了。这是些小丸子，做的挺独特呀，有大有小，这一看就知道，又是我妈的手艺。啥四喜小丸子？这是饺子。别闹，那饺子有皮儿。哦，这儿呢。别让我说你，你这样谁能看出来你是饺子？咋的？上锅里洗澡去了？衣服没穿就给捞上来了？那他可能也是身不由己。说起来，你也怪可怜的，快过年了，连身像样的衣服也没有。行了，你赶紧吃吧。张嘴啊！好吃不？好吃。今天咋对我那么好呢？那你看，配给你留的，我都没舍得吃。我妈呢？闭关呢。你看看人家都那么厉害了，还这么努力，这是要追求武学巅峰的节奏啊！以后咱俩可都得低调点了。可不嘛，仅剩那点想反抗的欲望也灭了。咋的？不报仇了？我倒想报，可实力它不允许呀。你做的饭呀？你妈闭关呢，也只能我做了，你就凑合吃点吧。这也太凑合了，下回咱还凑合哈。出来咋不叫我呢？哟，出关了。还寻思你不食人间烟火呢。带孩子去超市，赶脚被坑了。闺女，咱俩就买点生活用品，用不着那么大车啊。好不容易来趟超市，不得给我妈买点好吃的？我妈高兴了，咱俩日子不也好过了吗？说的有道理。给你推着。这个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个。哎，你妈不是不爱吃甜的吗？你看看你，女人的话你也信？你不知道都是反着说的吗？这也太多了吧，闺女。多啥多？舍不得孩子套不着了。我妈要是高兴了，不啥都有了吗？好，豁出去了。这能行吗，闺女？我那私房钱可都花没了。放心吧，我妥了，我还能坑你。走，买这么多东西说出来，哪来的钱啊？都说了，女人的话不能信。魔法变。糟糕糟糕 ，Oh my god！ 魔法怎么失灵了？怎么才能变个大票？你这不行啊，让爸给你变一个。那你能变大票？
那你看，编好了我能给你编一堆。给，那你给我编一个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出去一趟。你干啥去？你知道为啥你那魔法不好使吗？为啥？你那魔法迷路了，我下楼给他接回来去。用我不？不用你，你在家玩吧啊，爸一会儿就回来啊。接来了吗？接来了。哪呢？这呢，你看。这能变大票？能啊，编好能编好几张。我就要2张，剩下都给你。行。变。那个，我再给你写张欠条给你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又大20。你干啥呢？我妈是不是练过？练没练过我不知道，不过就你这2下子，那肯定是不好使。好好练练吧。那你没练过呀？练没练过，我一个大男人也不能跟他动手啊。我让着他。那他一个大人咋还跟小孩动手？都不知道让着我点儿。孙老爱又算是让他白学了。这话没毛病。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等我妈过2招。哎，别去，回来！哎呦我的妈！KO！你躲着干啥呢？我妈让我等着，整不好还得挨顿揍。你说你没事招着他干啥呀？还不是你昨天给我支招，我今天就给我妈告了。说完我就后悔了。咋了？不好使啊？好不好使？它远水解不了近渴呀。你说现在咋整？要不你替我扛一下子？我咋替你扛？要不咱先给你妈服个软，识时务者为俊杰嘛。看来只能如此了。君子报仇10年不晚。我先记我小本上。闺女，给我看你本儿。没有你。闻着味儿来的，我还一口没吃呢。谁吃你棒棒糖？今天咋没去霍你妈呀？你笑话我来啦？啥笑话你？咱俩不一伙了吗？给我说说咋回事。软硬不吃，这可咋整？我连哄带骗都没好使。那你咋没用苦肉计呢？咋没用呢？我一哭，人家给个糖。给个糖你就不哭了？你也太好哄了。见好就收呗，还有啥子想穿？再给我揍一顿，犯不上。咋的？这就放弃了呗？如今的权宜之计，只能先退兵了。爸教你招，先搞定你姥姥。擒贼先擒王呗。哎呦我的妈！撒开，你给我撒开！我不撒，我撒开你又乱买东西。你不给买，我看看还不行吗？看看，你说那话你自己信吗？那我给你撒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撒呗，你撒我也不能让你跑。快起来吧，你看人都看你呢，快点。妈妈，嘿，想跑你给我站那。你又要盲盒。我拆了。你真行，算你狠。哎呀，我去，你还来站那，跑啊，接着跑啊，咋不跑了？拿不了了。明天咱还来。还来啥呀？不来了，没钱了。那行吧，明天再霍霍我妈。我看动画片。看啥动画片？我看球呢，快给我。那么些人抢一个球，有啥看的？别光看，给你也玩，咱有这条件，不用抢。哎，小孩还是得听话。你又在这干啥呢？看吧，这得给大人气成啥样？长这么大了都没给买个球，还得给别人抢。哎呀，又咋了？你说那小黑人是不是傻？好不容易抢着了，
又给踢出去了。咋没中国呢？中国没去。也是，就一个球，要让咱抢回来了，让人家咋玩？Good morning，Good morning。这也没猫啊，咋鼓捣？我还是鼓捣狗。让你学英语了，你干啥呢？还是中国话好，唐诗宋词元曲，高端大气上档次。你就说不学英语吧？你看这鼓捣猫，鼓捣狗。你快点学吧，一会儿你妈回来就鼓捣小孩了。8个 yellow， 8个 yellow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好学。你妈回来了。你俩干啥呢？这不陪孩子学英语了吗？Good morning 呢。有把握吗？万事俱备，还差个生。给，这回妥了。行动。干啥呀你俩？干啥？再不阻止你，我俩就得喝西南风了。哎，不是西北风吗？傻呀，人太多，喝西北风得排队。双11买东西打折。对，买东西手打折。你看着他点，我把手机给他藏起来。去吧，别动，双手举起来。有人快着呢。不好意思啊。这回我看你咋美。咋回事啊？他说都是给我买的。哎，轻点。还有你，给我过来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咱投降吧。这什么话？还能让他一直说啥是啥呀？你忘了咱口号了？天空飘来7个字儿。挨揍那都不是事儿。贫贱不能移。威武不能屈。哎，这就对了。走。你别笑。你有完没完了？你咋回来了？他太威武了，我先去一下。哎，你干啥去啊？学习。哟，你啥时候这么自觉了？对付我妈，只可智取，不可力敌。有道理。兵者，诡道也。有人。不能而视之矣。咋回事？不是让你在学校听老师话吗？你又干啥了？老师说话不算数。老师咋说话不算数了？老师说不想上课的出去。有人。然后我很听话呀。然后你就出去了。我先跟你老师等会再说你。刚才你老师说考试的时候你一个题都没做，为什么不做？老师说那些都是送分题。老师也真是的，1分都没给我送。我有人。鲜苍苍，野茫茫，满地玉米一焦黄。玉米胡子沾一身，玉米碴子扎脚跟。你别笑。啥时候办完呀？啥时候？办完这1块，还有3块。办完了吗？你就在这歇着。腿发软，有人。手发麻，一天累的直咬牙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是准备上学了？从来没有如此期待过。好好的国庆节，硬是给过成劳动节。这不是赶上了吗？让你体验一下什么是粒粒皆辛苦。体验1个星期掰8回玉米，是劳动改造吧？那我和你妈不也没闲着吗？我妈是指挥的挺好。哎，1个星期不7天吗？我做梦还掰1天呢。有人。这不也结束了吗？你妈说这几天辛苦你了，一会儿啊，给你改善伙食啊。咋改善？你想吃啥，她亲手给你做。要不
你还是带我回去改造改造吧。一天啥也不干，回来就霍霍。谁呀？谁呀？你呗。咋的了？你看霍霍的。谁呀？你咋的啦？咋的了？你好，你优秀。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咋的呀？我不跟你犟。去，你别去。一会儿玩具你自己收好了。你听着没啊？啊？有人听到了。听着了你不说话。我张口了呀，没出声。你出声。那我说的啥？你说，你说啥？你问我，说完就忘了。谁忘了？你说的啥？我说你把玩具收了。哦，好嘞。哟，别惹我，我要生起气来，咋的呀？连我自己都害怕。有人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是不是怕了？我更得试试了。生一个我看看，我看看。别逼我，给我逼急了，我可什么事都能做出来。数学题做一个我看看。你做一个我看看。哎呦我的妈！出去玩嫌花钱，在家待着嫌我烦。我说话说我顶嘴，我不说话说我哑巴。你别笑。吃饭只和差的比，学习只和好的比。看电视眼会瞎，有人玩手机眼会瞎，看书不会瞎。哎呦我的妈！嘿，我这暴脾气，你咋不拦着我点？哦，我得拦着是吧？你别拉我，我今天非冷静得，冷静冷静。也就是你，换个人我都不给他这面子。有人对，换个人都不给他面子。来，你说说，这也不让，那也不行，什么世道这是？你说的对，太欺负人了。必须得拿出点态度了，不能再这样憋屈下去了。闺女，你这话说我心坎里去了。不在沉默中爆发，就在沉默中急眼。找他去。爸，你可千万别冲动啊！也就是你劝我，换个人我今天非得揍他。那不得哭得哇哇的？光哭哪行，还得让他发债。感动一下就挠他脚心，让他哭笑不得。你别笑。刺激不？太刺激了，过瘾不？过瘾。好了，过完瘾了，该干正事了。你妈快回来了，咱俩回家，你把地收拾了，我给她做饭。行，多整点肉，我妈爱吃。你还挺惦记她。唉，该惦记还得惦记，日子不还得过吗？哎，该听话听话，可别入戏太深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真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有两下子，来继续。就会这两下子。那你还好意思写呗？对了，这次考试题那么简单，咋还写错了呢？那咋办？对的，那咱也不会呀。那你咋不会呢？这事儿，那可就说来话长了。那就长话短说。这个啊，是吧？那个啊，明白了吗？我明白啥？我明白了。去，把你写错的拿过来，我再教你一遍。那你可得全都教了。你对的那些不是都会吗？这话说的，彩票还能蒙对俩号呢。你蒙的呀？那倒不是，我掐指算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好，别动。我不动，不可能，一动不动是他。他还动呢。你不挺厉害吗？你不能掐会算吗？就考3分，你也没算明白呀。意料之中。你别笑。闺女，考3分可不行啊。考3分，我交了吗？你没考过3分啊？我还真没考过3分，我记得我最少的一次还考5分呢。
多拿2份抄的。啥抄的？我那是凭本事考的。你还挺骄傲呗。现在是在说你的事儿。我骄傲了吗？抱抱。有人。我骄傲了吗？听着你刚才又挨骂了。听着你不说话，看热闹呢。你挨骂我说啥？咋的？想让我也骂你2句？你就不能跟他说让他少说2句啊？反正骂都骂了，还差多骂那2句？我看你就看热闹不嫌事大，去跟他说拿点钱，我带你出去玩。行。等会儿我给你捋捋，你看你是这个意思不？啥呀？说我去说，完了咱俩玩，钱我去要，完了咱俩花，他要是不同意，就我自己挨骂，是不？不，我不是那意思啊。不光长得胖，想的还挺美。